店丈母娘点了礼，你猜点了啥？我点了啥？你啥也没点。会不会想？啊，想着好东西我都在这里放的。1、2，哎，点了个咸菜。咱自己腌的咸菜，我腌的咸菜。你来到丈母娘家都点这个？呀，你问我，你想得了想这咸菜千金不卖12港口吧，你比2港还抠。外边买都买不着。走了。哎，我说你来早了，你还没跟我说嘞？妈压根儿晚上来劲儿了，胃啥好有那肚子疼，一啥东西吃不好了，啥东西吃不好了，然后他都不舒服，压疼一晚上，进门也是不带劲儿，然后看好了没，跟那俩孩子来了。欢迎上列，欢迎。该吃饭了。不要了。你看他俩，喝。哎呀，盖那后背的多舒服。这么样的俩。他俩搁里盖的是不是乎乎的？有时候。下来吧。下来吧。咋了妈？哎呀，我这洗澡是吃东西吃的呀，这洗澡是这胃反正久了也不好。那儿早起给他俩烫了2香蕉。烫红了，他俩不吃。你吃了？他俩不吃，我觉得这烫红了，热乎了，我叫我吃了呗。老毛病了，你啊，那只要是这吃这2个香蕉啊，啥到了上午后的菜头儿给剩来那个。咱那院的出去呗，那这院的你看几大呢？那院的，我觉得这啥都搁这现成，这洗衣的啥都更好了，我不爱搁那弄了。搬到那边喽，高峰黑天下班了，能给你走个弯儿，你这不担心了还能照顾你。咱这离得远。你跟那俩孩子嘛，有啥事都没人给你身边爸没在家。我觉得这啥都搁这弄好了，他们咱来回搬弄的，洗衣机啥都有之后。那搬去不好搬呢，好搬。不爱搁那弄了，搁那里。空调你看见了？看看，没有风啊！你看着没有？你调调就。要是说你这个空调光制冷不制热？不要，故意也制冷也制热，都是没有风。你家这个不是没风，你家这个叫啥？叫防制吹，温度上去了，都是你感受不到是防制吹的，都怕吹的到时候吹的都感冒了。那咱没好好的使过呀。不是我问的，这谁干的这呀？这是我。进气根没堵了，它会有风啊。耶，那是那地方盖出来，这得开就咸。呀，不是嘞，这咱这不能，我还是给人打售后电话嘞。感受有风吗？呀，今天搬过月中，搬过去给我买了床，这一床被子搬过去弄了，那边有床有空调，啥也不用弄。哎呀，我不愿意搬。我这搁这儿我行了，我觉得他那边那个床还比这边这个床宽嘞，个仨。谁俩床哎？哎呀，不中，反正不愿意不搬，这都啥都挨手行了。你这个老太太是真犟啊！说多少回叫搬都不搬。这搁这儿都这留着，搁这儿住惯了，都不愿意搁那搬了。那你自己晚上有啥事给人打电话。压根是那个。空调。常开的这种26度你都不用关，它都不费电。你这一天只是着1块钱2块钱，对啊，只是1块钱2块钱。他人家这都是让你省电了吧？反正。